这个季节啊，正是海虹大量下来的季节。有很多人说，我买的海虹为什么光鲜而不甜？有很多人说，为什么说光甜而不鲜？今天老弟教你啊，如何正确的选海虹。海虹不要选择去太大的，如果说是海虹要是大的话，它根本就不是海虹，它叫柳青。如果说光甜而不鲜，它也不是海虹。光鲜而不甜，它也不是海虹。真正的海虹，它是又鲜又甜。所以说，在选择方面，家人们咱一定要说注意了。海虹的口味它就是鲜甜。第一步，咱把这个海虹啊放入扣肉盘当中，咱必须把上面所有的草、所有的叶子，咱全部给它清洗干净。因为这海虹啊，在养殖的过程当中啊，它是成串去长的，必须用手咱一个个咱全部给它揪掉。揪完是这样啊，它比较干净。咱用手轻轻一拽，这个草啊它就下来，因为这个东西啊比较埋汰。全部拽好之后啊，咱再次放入空盘当中，咱一定要说加入少许的清水，咱呢反复的多洗几遍。一会儿老弟让你看一看，如果说海虹在家不洗的话，你会有什么样的效果？全部抓洗几遍之后，家人们，这个时候咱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。我把这个手轻轻这么一吹，你看看这个水，必须把这个水咱反复的去清洗，海虹反复去清洗，清洗到水是清澈的就 OK 了。倒入锅当中，记住了，锅里面什么都不放，您呐也别放水，咱只需盖上盖。这个时候只需一个气儿，翻开之后，家人们，我让你看一看这个海虹它到底出没出水。记住了，煮海虹的正确方式就是一滴水也不加，葱姜任何东西都不加，必须保证它的甜味，必须保证它的鲜味。如果说您加入葱姜大料，加入咸蛋，你会破坏到海虹原有的味道。来，家人们，这个时候您再去吃，您尝一尝这个海虹它到底是不是鲜甜的味道。真正的海虹它的味道就是鲜甜的。感谢家人们给老弟的支持，我们下个视频更精彩。